看着还走在他前头的齐佑，华如初有些忍不住笑，连忙轻咳两声掩饰过去。没想到这时齐佑却停下脚步回头，眉头微蹙，却语气平平地问：着凉呢？啊，喂，回去喝杯热茶便好了，夫君不用挂心。齐佑微微点头，错开视线看向华如初身后的两人，各自回屋去。两人难掩失望的应下，向华如初行了礼，才往自己院里走去。他们原以为有机会提议这里离他们的院子近，可以去他们那里歇一歇的，虽然会有另一个人分走一半的机会，可这好歹也有点盼头不是？哪想到根本就连说话的机会都没有。华如初以为齐佑会回去书房，可过了那个岔路也没见他拐道，心下就明白他是准备回他那里了，他家夫君准备今晚继续临幸他。这会儿正是天色最暗的时候，就算提着灯光线也非常弱，华如初走得又不专心，不知道踩到了什么东西，身体猛地一个踉跄，还没运功稳住身形，身体就被一双温热的手扶住。小心点。有点困，这个时候最好睡了。齐佑伸手拿过云舒手里的气风灯，就打在华如初脚边，而他扶着的那双手也没有收回来，也不知道是不是忘了。华如初心下嘀咕，却也不好提醒，身边有一个高于自己体温的人伴着，在这凌晨时分他心下安定。云舒等人刻意慢下了脚步，和前面两人隔开一段距离。不管小姐爱不爱姑爷，如果姑爷能爱上小姐，这也是好事一件，不是？回到屋内，齐又自觉松开了手，没有废话的脱衣上床。华如初顿了顿，让丫鬟们都退下，吹了烛火，自己也爬了上去。就在他以为齐又睡着了时，齐又突然道：我十七岁那年高烧不退，是绿柳伺候了我四天四夜，也是因为这件事儿，我才抬举了他。华如初静静听着，这时候这个男人需要的是一个倾听者，给他他想要的，这是我对他的感谢方式。他才到我身边时才七岁，这么多年的相处，比起无事和断事来，自是多了一份感情。我平日里去他那里也是最多的，耍的那些小手段，只要不过分，我也当作没看到。可我没想到他这次会这么狠，他那点斤两也就能糊弄一下无知妇人，毁了自己的身体都要来上这么一招，蠢到头了。两人都是平躺着，中间隔了一点距离，华如初侧了身子撑着头看向身边的男人。无知妇人？你不是？我本就不是。华如初坐起来靠在床头，我能理解绿柳争宠的心思，可是我有点想不明白，他如果是想让你去看看他，有必要做得这么狠吗？连意识都没了，你去没去过他都不知道，他也不能扮个柔弱来引起你对他的怜惜，我总觉得这样挺亏的。我那年生病也是高烧到失去意识。华如初低头看他，你的意思是说他是要让你回忆起那一段，记起他对你的好？齐佑眼中满是讽刺。这都能被他利用，可笑。男权社会的女人真可怜，为了男人不择手段，可就算如此，男人也不见得会多看他们一眼。话如初的沉默让齐佑回过神来，想想刚才说的话，脸上有点燥，好在现在黑灯瞎火的，不然他这脸真没法要了。谢了。嗯。华如初滑下来躺好，眼睛睁得溜圆，毫无睡意。其实他很佩服绿柳，对自己都能下狠手的人才是真正的心狠。是不是觉得我太过无情？半晌过后，齐又突然问，两人都知道对方没有睡着。你不是多情的人，但你应该是个长情的人，因为长情才能因着绿柳对他的那点好而给他名分。在这个年代，身为贴身丫鬟，
主子生病的时候，不就该不眠不休的照顾着吗？这是本分。得到这样一句评价，范良气的心才有了回暖的迹象。齐佑闭上眼养神，离天亮也没多久了，睡不睡都一样。华如初不知道是什么时候睡着的，齐佑轻手轻脚的起身，坐在床沿看了他半晌后，才放好帘子让齐安进来服侍。听到门响，脚步声远离，华如初才睁开眼，眼中丝毫没有才睡醒的迷蒙。在齐佑起身的那刻，他就醒来了，只是看他表现的不想扰醒他的样子，他也就顺了他的心意。今天的事不少，原本可以偷懒不去请安，也因为昨晚发生的事要去向老夫人禀报一下。从别人那里听到和从他这里听到区别很大，三婶那里也要去一趟，昨天他晕倒的事和他多少有些关系，虽然得了个喜讯，作为晚辈他还是要去问个安的。绿柳那里免不了也要去看看，后续的戏要如何唱他管不着，保住他软弱夫人的形象就行了。这一摊一摊的事，没有一件是他想去做的，却也没有一件是他能不去做的。华如初抱着被子滚了半会儿，最后还是不甘不愿地坐起来。云舒，门应声而开，云舒领着人拿着洗漱用品进来，行礼请安。小姐万安。行了，没外人。云舒笑，姑爷离开前还嘱咐我们，没有吩咐不要进来扰您休息呢。小姐，姑爷好像很关心你啊。哼，我要是跑了，他上哪儿再去找个这么让他省心的媳妇儿？秋瑾拿了衣服过来，边取笑。小姐，我记得您说过一句话，叫王婆卖瓜，后面那句是什么来着？哦，自卖自夸，我记得。看着笑成一团的人，华如初没好气地瞪他们一眼，一早就联合起来涮我，欠收拾了啊。弟子们不敢，小姐您不是王婆，您是我们貌美如花的小姐。好打，轻拍了云舒一下，华如初忍不住也笑了，提了鞋子下床，张开手任几个人伺候更衣。那边院里有没有什么消息？天刚亮，管事的就请大夫进府，听说病得挺严重，现在还没有清醒过来呢。你哪听来的？云舒给小姐系好腰带，边回道：您别担心，我们都没有靠近那边院子，就是耳朵长了点，听小丫头说话时听到的。我不反对你们多收集各院主子们的消息，但是不要让人发现了，咱们也不能关门闭院的当个聋子不是？是，小姐您放心，就凭他们还发现不了我们。在梳妆镜前落座，华如初透过镜子看向几个丫头，齐府是以军功起家，现如今虽然比不得以前，但是底蕴还是有些，看家护院的那些人你们不要小看了，都是上过战场的，论武功比不得你们，真要论生死呀，你们要想全身而退也没那么容易。他们有那么厉害？小姐您别吓唬婢子，他们的内力差得很，论功力当然是你们赢，但是他们的一招一式都是在战场上死人堆里磨出来的，出手就是往致命的地方去，而且煞气重，你们实战的经验太少了，也没在生死边缘徘徊过，总之各有所长吧。有自信是好事，自信过头就是自大了，都注意着点。是，婢子记住了。对了，云舒，你传个消息给马柏，过几天可能我会出府一趟，和齐佑一起，让他们把该收好的收好，该藏好的藏好，别落了底。云舒大喜，小姐您真能出去，姑爷答应的。嗯，哇，太好了，我马上传消息出去。和平时差不多的时辰到了主院，老夫人看到他很是满意，装作不满的斥了两句，都叫你在家好好歇两天，我这里缺了你又不是没人伺候。
孙媳妇本来也是想歇着的，再加上昨晚又缺了觉，走路都带晃。可是昨晚发生了点事儿，孙媳妇觉着还是亲自向您说一声的好，免得您再从别人那里听到些半真半假的，反倒更挂心。老夫人看她精神确实是不好，也不让她站了，指着自己下手的位置对双指道：“快扶少夫人去坐着，慢慢说。”话如出抱歉的笑笑，小白兔似的模样，在双指的扶持下坐下来，把昨晚发生的事不剩一点水分地说了一遍。老夫人和一边闭目养神的老太爷听得连连皱眉。等到听完，老夫人一拍桌子：“还有没有点规矩了？一个抬举的妾室生病，半夜惊动你就已经是没规矩了，还敢去扰了幼儿，他那个丫鬟都是怎么教的？”话如初低头听完，连忙站起来俯身，大包大揽地把责任都扛了下来。祖母，是孙媳妇做得不好，没把内宅管理好，以致扰了夫君，请祖母责罚。骂了一通，心里顺了些。老夫人把人扶起来，拍了拍她的手，道：“你呀，就是太好说话了，没点脾气，这样可不行，压不住人。大媳妇儿，你好好教教。”齐武士不满地看华如初一眼，道：“是，娘，我会好好教他的。”从主院出来，华如初向齐武士请示：“娘，三婶有了身孕是大喜事，您说媳妇是不是该去请个安啊？”齐武士心里叹气，对媳妇儿虽然有点不满，但是比起那些太会算计的媳妇儿来说，他已经是顶好的了。算了，调教也不急于一时，慢慢来吧。该去的，这几天你那房里事儿多，精神也不好。等过一阵你缓过来了，再来我这里吧。作为嫡长孙媳妇儿，你总这么软乎可不行。是，累您操心，是媳妇儿的不是。齐武士摇了摇头，没有说什么就离开了。华如初规规矩矩的俯身相送，直到一行人拐弯再也看不到后，脸上那柔弱的笑容才淡了去。这会儿他突然就有些后悔了，扮什么不好，扮柔弱，以着他的出身，他扮个大大咧咧脾气不好的武林高手不是好过多了？可转念一想，这样也行不通。先不说世家大族普遍看不起粗鲁的江湖人，就是府里的规矩都够他吃一壶的，恐怕刚成了威风，紧接着就要受惩罚。府里的女主子都是闲的，有的是时间来收拾他，光是想象一下就打冷颤，那日子怎一个水深火热可以概括。春雨，你回去一趟，把准备好的东西拿来，我在岔路口等你。是。因为要等人，华如初走得挺慢，打量着这个对他来说还是过于陌生的地方。要他说，冀州的建筑和扬州完全没有可比性，硬是挑出一个优势来的话，大概就是房子屋檐很高，看起来很大气。亭台楼阁在他看来生硬无比，完全不同于扬州的婉约精致，这里的花园也要单调许多。说花园都不对，用绿林来形容更恰当。话如初一想也就明白了，冀州的冬天比较长，生命力旺盛的树尚能成活，而那些脆弱的花草就不行了。祈府能有一些，都说明曾经的底子不错。祈府很大，因为大而显得空旷，要是能随着他的心意来改动，压制住自己蠢蠢欲动的心思。话如初收回视线，心痒痒也要看地方。不说齐府现在完全没那个余钱来个大的改动，就是有，当家的也不会让他乱改乱动的。左面小道传来脚步声，话如初当作没有听到，继续不紧不慢地往前走。齐良皱着眉头走得飞快，
从小道转出来，看到前面的人时，脚步顿了一顿，旋即硬是拐了方向，加快速度走了过去。大嫂，华如初回头，虚扶了一把躬身行礼的人，柔声叫了声：“三弟。”齐良露出他一贯灿烂的笑脸，语调轻快的道：“没想到在这里会遇上大嫂，真巧啊！这是准备去看三婶吗？”“对，三婶有孕是大喜事，我该去道贺的。三弟也是准备去看三婶？”“不是的。”齐良不好意思的笑：“我是看到大嫂前来问个好，我也想去看三婶的，只是我的月钱不多，月初又买了礼物贺大哥的新婚，一时半会儿的没银钱买东西送给三婶，哪里好意思空手登门。”真是个有着玲珑心思的人，脑子转的就是快。华如初捏着帕子擦了擦嘴角，笑得温和：“我倒是准备了好几样，让丫鬟回去拿了。三弟要是不嫌弃呀，大嫂匀一份给你。”齐良眼睛一亮，本来就大的眼睛这会儿更大了。“这样可以吗？会不会太占大嫂的便宜了？”“你的月钱都买了礼物给我和夫君做贺礼了，这就当是回你的一份礼。在我们那里，亲眷本就是要回礼的，说不上是你占我便宜。”“那我就真的接受了，大嫂你人真好。”齐良欢呼雀跃的样子很能感染人，就算明知他是在做戏，华如初脸上的笑容也多了些。“三弟谬赞了，自家人不用这么客气。”像是想到了什么，齐良的脸色暗了下来，笑容一点点收起，就像阳光突然被乌云盖住了一般。“大嫂你是好人，你都不知道有些人是怎么对我的，就像我是见不得人的东西一样。大嫂您别误会，我说的不是大哥，大哥对我们都很好，真的。”这个人到底是聪明还是蠢？难道不知道在他面前说这些是很得罪人的吗？夫君虽然不爱说话，但是个心眼好的人。“才入门几天就看清是个好人了？”齐良不甘心没有挑起是非来，正想再接再厉，春玉已经快步走了过来，手里提着一个四四方方的布包。“小姐，被子都拿来了。”“打开。”“是。”解开布巾，里面是垒起的三个盒子。华如初把中间那个取出来递给齐良：“这里面的东西还不错，你送这个不会失礼。”强忍着打开看的冲动，齐良连连点头，感动的不知如何是好。“谢谢大嫂，谢谢大嫂。”一直从头看到尾的云舒撇开头去，帮春玉把包重新包起来。他好舍不得那盒子里的上好人参，小姐怎么不把最下面那个最大的盒子给那不要脸的？看着大的东西，价值可不一定高。走吧，时辰不早了。“是，大嫂先请。”齐沈氏的院子很大，奴仆下人穿梭，不知道是因着有了身孕增加的，还是原本就有这么多，显得热闹非凡，喜气十足。看到华如初进来，下人们纷纷行礼：“见过大少夫人，见过梁公子。”“不用多礼，我来给三婶请安。她这会儿是睡着还是醒着？”“三夫人刚刚吃了东西，这会儿应该是醒着的。大少夫人，请随奴婢来。”早有丫鬟去报了信。齐沈氏虽然不待见他，但是世家中培养出来的教养还是占了上风，吩咐贴身丫鬟在屋外相迎：“奴婢杏儿见过大少夫人，见过梁公子。”华如初知道他是谁，态度上自然日落三分，伸手把他扶起来，笑道：“三婶可好，会不会惊扰了他？”“大少夫人多虑了，夫人正在等您，快里面请。”小丫鬟打起帘子，里面浑浊的空气让一脚踏进去的华如初皱了皱眉，想提醒的话在舌尖打了几个圈，又吞了下去。齐良问三婶安：“坐吧。”“杏儿沏茶。”“是。”本章播讲完毕，欢迎继续收听。